Hello，您在这间房子约多少钱？我最近住我朋友这儿，不花钱。你是刚搬过来这里吗？对啊，我最近失恋了。看我心情不好，就说要不过来住2天，把这个意思出。方便问你为什么分手啊？恋爱脑吧，可能我总被男人骗。看一下这个草，看见了吧？你被绿了是吧？对呀、这还不明显吗？那我是一个爱给男的花点小钱的人。不是，你不找了个韩裔吧？差不多，自己体会一下呢。到了，在这儿。就玻璃窗这一栋吗？对呀、你稍微给我头放一句话。行。Hello。哦，你家也太漂亮了吧！它是那种侘寂风的感觉啊。对啊，很舒服，对吧？朋友审美太好了。超级好的，他现在这里多大70多平吧，差不多。就你一个人住？对，就我一个人住。我这不是失恋了吗？坐在沙发上啊，看到脱口秀，欣赏一下外面的美景。看脱口秀治愈是吧？对啊，缓解下自己焦虑的心情啊。那哎，那一般在这住得花多少钱？1、2千吧。但因为这是我朋友地方，我也不用花钱。你不用花钱，免费的。OK，壁炉还蛮有氛围感的。对，而且它真的是热的。哦，不是装饰的。不是装饰的，它有安全感和氛围感啊。这边就是我们厨房啊，像是真正的在外面住，感觉像家里那种。啥都有，双开门、冰箱、烤箱，能做饭啊什么的都可以。像你住海边不会潮湿闷热吗？对啊，海边相对来说还是挺湿的，而且你看最近台风天，天气也阴晴不定的。但是他们吧，为了提高居住体验感，特意安装了通过中央空调，能实现之后全屋温湿度。嗨，哥们，打开温室领控。收到，正在启动温室领控。春秋季就能实现除湿不降温，那哪天呢又能够做到 AI 自适应，实现强净热。一个模式呢就适用全年，所以我专业就不想走。这边是一个房间吗？这个是洗衣房，阿姨每天会过来。还有阿姨来打扫。对啊，你不用自己干活了。下我最喜欢的主卧，哦，在靠那卫生间的。这个很真实，带个小浴缸。男人在泡泡澡啊啥的。你是哪儿人啊？东北的。泡澡。哦，这是主卧了。主卧也是180度落地窗。今天的时候能看到日出，又能看海，又能看山，又能看日出，真的很好，很舒服。你要是失恋了，你也可以特别。那你现在住这儿不用上班吗？我自由时间。时间比较空闲一点。我感觉我什么工作都做过了，之前拍过平面啊，演过一些小短剧，上过恋综。不会是心动信号吧？最早恋爱综艺《非诚勿扰》，他那种是有剧本的吗？别人不知道，我反正是没有。我是真的想要有认真的谈的对象。你有什么要求吗？我觉得长相不重要，比票有钱最重要。